把白米饭搭配火龙果或是红曲做成寿司，还可以烤成薄饼当下午茶。要让米食变身创意料理，白米品质成了美味关键。农粮署针对国产市售包装米举办金钻米奖选拔，在彰化与农民契作长达二三十年的寿米屋，稻米精巧透亮，还带有企业蓝香气。不止连锁餐厅指定选购，还夺下今年台湾好米组冠军。这支富米呢，它是台中194号，那它的口感呢会比较细致，然后它有一种清香，就是很像七叶兰，它跟那个芋香，就是市面上的芋头香不太一样，那它是清新舒服的香味。另外，来自池上的大地有机香米，属于高雄147号品种，采用自然农法耕种，米饭还带有淡淡芋头香气，获得台湾有机米组冠军。现在全乡种有机的面积已经158公顷，大概占8.5%。其实，在面积的推广上，其实实际上在整个台东县，有机的面积是最宽的。为了让消费者轻易选购市售包装米，农粮署连续三年举办金钻米奖选拔。今年不再由参赛者送样品，而是直接从通路购买抽样，针对稻米的安全把关、标示内容和米质进行评选，能够脱颖而出就是品质保证。办这个金钻米奖的用意，就是希望我们评审吃到的跟消费者到市场上买到的是完全一样的东西，所以报名的他只要完成报名就可以了，他不用提供任何样品。金钻米奖是包装米的最高荣誉，今年一共吸引58组米商报名，经过专家学者和主厨的一致评选，增加比赛的公信力，也成了消费者在选购上的参考指标。台北台北数位新闻邱世明采访报道。